作为一个北京土著，我得请你们吃顿好的。吃啥呀？豆汁儿。太齐了，来，感情深一口闷，超大一口。其实我觉得还可以。你看，我是发自内心的爱。我一会儿还给我爸妈打包了一份，孝顺。你倒是喝呀，你就感受它，挺大口的。真没见过越喝越多的。现在你都流眼泪了，我打了好几顿喝，都给我到塑料袋里打包。我之前演出的时候，就让他们给我打包放到我车里，然后他们不知道我车里啥味儿，一坐我车，然后大家就都开始吸鼻子，有一股脚味儿。205，我就是请他们吃了顿饭。